好，大家好，我是八九。我们今天邀请到来自中国的赵立坚坚哥上我们节目，其实蛮像的，没有啦。他是我2020年然后在网上认识的一个中国反贼，但是呢，他最近啊，他已经取得了美国护照，而且他人现在就在台湾。这是你来台湾的第三天，对，第三天。虽然才短短的三天啊。但是你对台湾现在有什么体悟吗？或者你有什么感受？对，这次呢，其实也是我第一次就是出国旅行嘛。以前其实我只是在就是中美之间，然后那个在中国长大，在美国工作生活，就算第一次就是来到了一个从外在来看最像中国的国家，就是因为这个周围的这个街道建设啊，这种市容啊，各种感觉呢，就是比较像中国。然后呢，这文字也都是中文嘛，但除了就是繁体字跟中国简体字不一样。所以我就说，全世界最大的 China Town 在台湾。是啊，对。这个是一个外在。对，但是内在呢，就是说是其实有蛮多啊，就是跟中国是不一样的。比如说我第一天的中午去吃一个千叶火锅，日式的一个火锅，那个火锅我就看到墙上有写那个，就是这个本店的食材来自于以下几个国家，牛肉来自于这个国家，猪肉来自于这个国家，对，这个在中国你是不可能看到的。可能特别高档的米其林餐厅可能会有啊，我不知道，因为我没怎么去过。但是一般的小店、一般普通店是绝对不可能有的。对，就是他就算有，他说这个肉来自于美国，其实有可能都是合成肉。然后对啊，这个油有可能是地沟油，所以就不一定了。对，但是就是在台湾它会有这个东西，这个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大的不同。对，所以刚刚发生一个很好玩的事情，就是因为我带他一起来嘛，我要去买我的午餐。我买午餐的时候回来，他跟我说：“哦，我在北京的时候，我肯定不敢在路边随便买。”就是因为在中国呢，就是那些小店啊，就是大一些店会相对好一些嘛。小店的话呢，就是它的食材什么的卫生是完全没有办法保障的，所以的话就是我曾经呢也是就是因为年轻嘛，身体好，然后在外面乱吃，就是经常吃那些小店还有路边摊，然后就把胃搞坏。所以在台湾看到那小店呢，我也没有那么敢买，就会担心会有问题。算是第二个，就是说就是表面类似但是跟中国不一样的点。对，那第三个不一样的点呢，就是我在街头比如说坐计程车啊或者坐公交车看的时候，我有看到支持侯友宜的这个就是这个广告牌，我看到支持这个赖幸德和肖美琴的也有了，支持柯文哲的也有了。对啊，可在中国除了习近平，你不可能看到任何人。他不用贴，因为只有他一个人选。像刚才有一点，因为他刚刚有一点感冒是吧？对。然后因为他也没有健保嘛，我想说就带他去药局买药，然后跟医生说我中西药都开给你。然后他那个时候听到中药他就迟疑了，为什么？因为在中药就在中国就是懂的人都知道它是一个很不靠谱的东西嘛，他很多都没有这个临床验证，没有这个临床的试验，而且呢很多就是他有这个利益集团这种输送。就在比如说这疫情这几年呢，就是说中国在大力推广这个莲花清瘟，它是这个中药，然后说这个东西会对这个症状有缓解会有用，可是我们都知道它其实是没有用的嘛。钟南山他也在推这个东西，就所谓中国这个疫情防控专家这种第一人，然后他在推广一个完全没有用的中药，他会不会对身体有害，我是不知道的。就听到中药呢，其实我就会有反应，就是说 OK 先别了吧，那西药我要西药的好，我就先不要中药。你们不是说中国都是你们的骄傲，怎么你们的药这么反感？我后来发现跟台湾的中药是不可同日而语，而且其实把中药推向世界国际的是我们台湾人。小粉红不要一直说我们反中仇中，反而在帮助宣扬中国文化的不是日本就台湾的。对 对啊，像围棋是以前是中国，对，宣扬出去的是日本。中药里面就是说是有一些经验性的东西，有一些这个药材它肯定是对一些症状是有缓解有作用的，它这个效果呢可能会比这个西药要更好。但是我觉得中国最可怕的一点就是说它的数据不透明，它该有的临床实验没有，它该有的这种流程呢它不会去遵守。然后呢就是这个中药的生产厂商呢，它可能跟这个就是中国这种药监局它可能会有利益勾兑，就其实就我觉得蛮可怕，就是真的就不敢去信任他。那我觉得就是最好的办法应该就是说用现代这种科学的这种体系，然后呢我们来去研究这个中医中药，然后呢我们去提取它的有效部分，这东西确实是可以帮到人的，就可能作为一个西药或者现代医学的一个补充，很好补充，我觉得这是很有必要的。可是在中国呢就没有这样的环境，然后呢那我最好的办法就是我就不要再吃它是最好的。那你拿到这个美国护照对你心境来说有什么很大的转变吗？哇，这个美国护照真的是一个就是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帮助。就是我去年2023年呢我是有去泰国的打算的，然后我的机票定了，行程也定了，我连在公司的假都请好了，可是呢我最终没有敢去成行。因为就是有很多中国的这种异议人士反共人士，他们在泰国呢又被送回到中国，因为泰国政府跟中国政府的关系很近嘛，所以呢就是说我最后没有成行，然后就没有最终没有选择去泰国。最关键让你不去的是不是因为我们发生了那件事情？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因素。对，我带他还有明先生我们去那个旧金山中共领事馆外面拍片，我们也没有破坏也没有闹，他跟明先生的家人都被喝茶。
我又把照片发到推特上，然后呢就是有中国的小粉红把这个照片转到了微博上，一个星期之后呢，就是家人又跟我说他们又准备找上门，而且就是中国的警察呢就有威胁嘛，就是说是这个如果我再这样的话，我家人可能会被边控，然后呢就是以后也不能离开中国，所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点。然后呢我又发现就泰国反正蛮危险的嘛，那个时候呢我是中国的护照就是没有感觉成型，然后那个时候为什么要选泰国呢，因为泰国呢还是一个就是为数不多的就中国是就是不要这个之前签证只要一个落地签的国家，那如果当时我想来台湾，我也想来台湾对吧，但是那个时候是就没有条件嘛，那个时候就来就拿着中国护照是来不了的。然后还有呢就是说这本护照呢它是给我一个就是中国你身后有一个强大的祖国，对，这次是真的有强大祖国，拿这本护照呢就算中国政府呢他会逮捕我他不喜欢我，但是呢就是说我可以去这个世界上可能除了共产主义国家其他国家呢基本上我都是敢去的，没有任何的问题，因为这些国家他们不会把一个美国公民遣返回中国。我去杜拜迪拜我去也是不行，但是对你反共你拿这个护照，对，我拿这个就可以的，你去是可以的，对对对，所以我觉得这本护照呢就是说跟之前中国护照比，第一个最大的差别呢，这个台湾人可能体会不到，几乎所有中国人想去的国家拿着中国护照都是需要签证的，拿着这本护照呢都是可以免签，这些大部分的国家绝大多数啊，台湾护照也是免签的，所以如果一个台湾人拿到这本护照呢，他没有一个这么大的一个落，就是这种差距感。那第二个最大的差距呢，就是一个就是我们这种反共的人，就是说，就算你是台湾人，你有台湾护照，可是你如果拿着这本护照呢，就比你拿着台湾护照要安全很多。台湾可能在这个拳头方面还不够强大，但是美国有，就是你要中共产党，他其实他不在乎道义，他也不在乎名声，他怕的就是拳头嘛。但是美国政府呢，你说美国呢，他确实在这个世界的民主国家里面呢，他的拳头是最大的，就包括像之前这个就是加拿大政府对应美国政府的要求抓了孟晚舟。结果中国政府呢抓了两个加拿大人当美国人质，他没有抓美国人当人质。如果你是中国的反贼呢，这本护照是全世界的，但是相对来说最安全的。相对来说，因为那个铜锣湾书店的老板，他那个时候是瑞典护照，瑞典，对对对，他中共连瑞典护照的人都敢抓，然后说他自动来我们中国申请中国护照，他放弃瑞典籍。有可能吗？台湾反共的人如果很喜欢旅游，像八九这个很典型的一个，如果有机会的话呢，就这本护照是强烈推荐。所以其实反共还是要付出代价，台湾人付出的代价可能相对少一点，就可能一些国家你不能去，但他如果没有拿到这本护照，他付出的代价很大。对，就是我发现有一些台湾比较中老年的人，你们不能相信中国会因言获罪，中国会迫害人。张瑶还在跟那个台湾的长辈分享，台湾长辈啊，怎么可能？不可能吧？你说谎，我绝对比你们这些前中国人更了解中国人。我就是我觉得比较难得的是，即便是中国人，然后你反共，也是很少人会跳出大一统的架构。大一统是什么呢？不管中国未来的国家或者执政党叫什么名字，台湾就是中国，就是大陆的一部分。但是他是难得少见可以跳出这种思维的人，为什么你可以跳出这种思维？我其实自己是有个自省的过程了，就是我们从小接受的这种洗脑教育，在我就是认为这些都是谎言，我就是我在想，我反对共产党，那他带给我就是这一整套东西是不是都有问题？第一呢，就是有些反共人士呢，就是他们除了价值观反共，他们在别的话题上一张口跟那些小粉红其实是没差的，没有任何区别的。那就是他们呢可能就认为就是 OK 共产党迫害过我，所以要反对他，可是他们的价值观人生观他们还是完全是共产党洗脑的一套。但是我自己呢是我之前很久以前我就意识到这一点。那第二个原因呢就是说，我觉得这个就是你的频道还有就是一些台湾人的频道，我觉得对我来说是影响蛮大的，因为我们从小我们是没有机会听到台派人的主张，在中国就是台湾独立是一个不可以被讨论的话题，这些人的声音是不可能被听到的。那就是当我来到美国，我有这个自由世界之后，我看很多 YouTube 节目嘛，台湾人的这个节目他都会通过 YouTube 的系统会推送给我，这是我第一次听到就是真正就是支持台湾独立的台湾人他们是怎么想的。哎，我听了一些，比如当时我听了一些你的节目，哎，他讲的很有道理，共产党讲的一套就是说台湾是中国的这个不可分割的一部分，那他们就是等于是鬼打墙一直在重复一些话。可是你讲的原因呢，就是为什么我们台湾要独立，台湾独立对台湾人有什么好处，台湾如果独立对中国人有什么好处，就你讲的会很有逻辑，从中国得来的那一套它其实是没有任何逻辑和道理的。 OK， 那我当然就会愿意支持是就是有道理的这一方。那第三个因素当然是有就是美国的影响了，虽然美国是一个也是一个统一的国家，可是它的美洲这个自治权利它是很大的，然后中国就算民主化之后它还有很多年的路要走变成一个正常的国家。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如果强行把台湾并到中国，哪怕就是台湾是一个自治区，或者台湾是一个有很大独立性的一个省，台湾呢也会被中国这个禁锢住吧，它影响台湾回到就是比如说变成中国的一部分。但是像美国那种我觉得是 OK 了，可是呢就是我觉得这个是不可能的。那既然是不可能的，那我觉得台湾就是如果它是一个独立
完全独立的国家呢，可能是一个更好的选择。而在美国，其实美国有很多独立人士啊，比如说加州独立啊，就是包括像夏威夷州独立了，这些人没有气候了，就是他们没有形成一个很庞大的一个有影响力的组织，因为大部分这些地方的人是不希望独立的，但是他们是有说这个的自由，美国人有说这个的自由，所以的话呢，就他们不独立也 OK 了。那可是，如果台湾真的被中国就是变成中国的一部分，那台湾人可能会失去说独立的自由，那这样的话，我觉得后果会蛮惨的，所以我觉得。那不如的话就是台湾作为一个完整的国家，首先对台湾人是绝对是有利的，那对中国呢就是未来可能也会有利吧，就是因为就是民主的一个政体，然后就是一个比较自由的环境，它总体来说它肯定是有利的。还有一个原因呢，可能就是因为我知道就是中国它是一个被权贵被共产党被这些人绑架的一个国家，它其实就是我在国家没有归属感，那我为什么要让一个没有归属感的国家然后去让它有更多的领土。我觉得还有一点蛮关键的，就是中国为什么至今它有5000年的文化历史，然后不同的国家成立但始终没有过民主，你哪怕是1700年代1800年代的欧美，包括从什么启蒙运动渐渐的在放权，渐渐的在走向民主化，对，那中国没有见过，那即便是以前的中华民国在大陆时期也是不民主，也是独裁，也是集权，对对，是。那中国共产党就更不用说了，然后以前大清大明这帝制也不用说了。你觉得造成集权独裁是共产党造成的吗？还是中国的一种文化？共产党呢，我觉得它可能不是一个原因，它是一个结果。对，确实。用我自己的话说，就是这片土地感觉被诅咒了一样，就是它真的就是很难有这种民主自由。那第二呢，就是说在这个就是共产主义在全世界兴起之后呢，有几十个国家就是自己有出现共产主义，或者是背向比如说前苏联去殖民共产主义。可这个世界上还有那么多的欧美国家，他们没有走向共产主义，虽然共产主义当时在这些国家也有很大的影响，但他们没有走到这一步。可能这片土地上，它越有独裁倾向的国家，它越有能出现共产主义；它越有民主思想的国家，它越不容易被共产主义就是完全去控制。所以我觉得这是第二个点，就是中国为什么会被共产党就是最终统治，这是第二个原因。那第三点呢，就是在这个就是上世纪80-90年代嘛，就是也是中国八九六四那个期间，那个期间其实大部分这些国家呢，就是要么就是自发的，就是说是共产主义就解散，或者就是他们比如说像波兰啊，像捷克斯洛伐克，他们有从前苏联这种就是这个共产主义的阴影中就解脱，然后自由化。那就在中国呢，就是这个是中国近代史上就是最有可能走向民主的一次，可是中国呢就是被这个共产党就是坦克镇压，然后就没有走出这一步，这我觉得是一个最大的遗憾。就中国如果那个时候真的可以民主化，也会有很多问题了，包括现在也有很多问题，就像台湾现在一样，但是最起码它可以是一个正常的国家。而中国就那一步呢就失败之后呢，它被继续被共产党统治，然后共产党呢吸取了六四的教训之后呢，它对中国的这种洗脑啊，对中国的控制又进一步的加深，所以一直到现在就是说它完全没有任何民主化的苗头，我觉得这是一件非常非常非常悲哀的事情。自己比较悲观的一点是，即便今天中国共产党倒台了，我觉得他大概率下一个政府还是独裁，只是不叫共产党。但其实中国现在其实共产党跟共产主义已经没有什么关系了，就它就是一个很普通的，类似于可能像那国民党一样的这种独裁政权。那中国如何跳脱这个圈子呢？就从理想化的角度来说啊，可能真的就是像如果有欧美国家去殖民它，就像当年二战之后的日本嘛，这样日本走向民主化很重要就是美国的功劳嘛。有一个像美国这样的国家去殖民中国，然后给中国带来民主，然后就强迫你有民主，那这样可能过几十年、100年之后，中国就真的民主化。中国这些反共人士中唯一一个获得过诺贝尔奖的就是刘晓波，他当时明言就是中国呢需要被殖民，然后100年不够，需要300年。他这个话呢经常会被中国的官媒引用来批判，可是他这句话完全说的是对的，可是这个从现实上来说他已经做不到了，美国不会去殖民中国。就像你说的，没有人愿意去收这个烂摊子。对啊，我觉得一个比较关键就是，我不晓得这些人他是小粉红反串，还是他本身就是大一统的台湾人，会舔共台湾人，他被伤害到了感情，他就会说我仇中。但作为前中国人的我仇中吗？关于仇中的话，我觉得你讲的有啥蛮客气的，就是你的大部分时候呢就是说是还是会把错误归结为共产党和小粉红，而且那我其实会就更能讲一些，因为我是前中国人嘛。对，我的立场不适合这么讲。对对对，就比如说像今天我们讲原住民议题，对对对，像我就可以批判原住民自己的群体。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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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我就不太行，对吧？对对对，对啊对啊。真仇中一些呢，可能会讲到就是比如说中国人总体的一个劣根性啊，或者说在这片土地上生活的人，他无法跳出这个思维。其实这个呢，可能有很多也是可以讲的，但是你很少讲，因为可能你会怕被人骂，就是你更仇中，对，就这样。但是在我看来就是没有了，就是你讲的还蛮客气的了，就是没有真的去仇中。对，我其实已经语带保留很多。对对对对，因为其实你知道，你只要做中国议题，你就会慢慢发现，不光是共产党的问题，对，或者说共产党是一个结果了，就是 对, 对它是一个结果，但它有更深层次的原因，没错，会导致到这一步，没错。我们没有完全给共产党洗地的意思，就是很多在推特上，他们那些就他们真的仇中的人，他们有些人会帮共产党说话，我蛮讨厌这些人的。我们没有任何帮共产党说话的意思，但是就是共产党他可能把一些这片土地上本来有的问题，他去放大来加固他的统治，比如他会把人打散，就是他会把人变得更加冷漠，然后互相不会帮助，这样的话会更方便共产党的统治。共产党它是一个很邪恶的一个体制。
个结果，这个结果就它有很多深层次的原因造成这个结果。它这个结果呢，就是它现在如果你不把它除掉的话呢，中国是没有任何办法去走向民主化。所以呢，就是说我们对共产党这个评价，我们还是不会任何改变的。就是它是一个真的需要被取代的一个东西，不然的话，这个东西如果在中国，中国人真的是永无止境的这种悲惨的生活。但是的话就是说，如果你说是不是中国现在所有的问题都是共产党造成的，肯定不是。共产党更多的是一个结果，这是我的一个认知，或者是我的一个认识。觉得我们价值观蛮相近的，在这一点上。那这几天有空的话，我会带强国反姐再去看一下我们台湾其他地方，然后我还会带她去我的家乡花莲走马看花一下啦。大家在期待未来副频道的影片吧。今天影片到这结束，喜欢记得订阅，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我是八角，下次见啦，拜。